涉及摩托车骑士的死亡车祸事故有增加的趋势。陆路交通局宣布，今天开始到12月31号，在全国各地展开2024年摩托车行动，以降低今年第三和第四季度的交通事故以及意外死亡率。陆路交通局总监艾迪·法德利今天指出，警方的数据显示，我国每个月涉及摩托车骑士的车祸死亡案例占了70%，达到1908宗。因此，当局决定展开为期2个月的执法行动，援引1987年陆路交通法令，检举违规摩托车骑士。取缔行动将围绕8项违例行为执法，包括无牌驾驶、没有摩托车驾照或是驾照逾期、没有保险和闯交通灯。其他违规行为还包括违法改装摩托车、没有戴头盔和非法飙车等等。